大家好，我是区域分析理论创始人于先生，风险控制专家于先生。于先生商学院现在开讲，讲什么呢？这段时间呢，我在讲什么？讲证券的分析工具。证券分析工具呢，我先用一个视频讲一下区域分析、区域面。区域面是什么？那么上视频呢，我说了一下技术面。现在呢，我来说明一个什么呢？再说一个什么？就是说，绝大部分人都在使用技术面技术面这个分析工具，而技术面这个分析工具可以这么讲，是无法实现长期稳定盈利的我之前说了，从事实上400多年交易历史，没留下一个短线分析的有成就之人。这种情况下，有人就问了，总是有一些有成就之人吧？你不能现在讲你的区域面的时候，把我们这个400多年交易历史都给否定了吧？没有。说有没有能实现长期稳定的呢？有。这些人他们使用的理论是价值投资理论，他们所用的分析工具是什么？叫基本面好多人呢都用基本面，但是他们用错了。怎么说用错了呢？我有个朋友是技术分析的，他呢做期货。做期货的时候呢，他无论是给这个品种下多单还下空单，这都是根据技术分析来的之后呢，他都要去找基本面去给他佐证一下，就证明一下，我看我是不是对了我记着有一年的玉米，哪年我有点没记得很清楚玉米。当时呢，我做的多单，他做的空单。我说你为啥要做空单呢？我说现在玉米很低了呀。他说还没跌完呢，还得继续跌。所以呢，我做空单。我说即使它再往下跌，这个下行的空间已经很小了，上升空间很大呀。但是后来我发现呢，我俩说话说不到一块儿去，因为他怎么样？他是去做一小段行情，或者是一个小波段，而我呢是想做一个牛市的一个上涨，所以呢，我俩就说不明白。但是呢，这个他用技术面下完单以后，他就跟我说了，他说：“你看，为什么我现在要做空单呢？”他就给我找了好多基本面消息，证明玉米要继续往下跌，应该是做空单的。我一看，那我说我看看吧，看呢，我也是在这个消息里你比如说好多软件呢都有这种消息，比如说文化财经，你就可以找一个品种，那么你去看吧。我后来发现了，当我看的时候，我发现基本面的这个上涨的，说上涨的消息也有，说下跌的消息也有。我就又跟他探讨了，我说你看这些都说玉米要上涨他说我跟你说吧，他说我要是下了空单以后吧，我就去找那些说明玉米下跌的这种消息去看我就不去找那种说明玉米上涨的空单去看那个消息去看我明白了，就是说他是怎么样？他是一种心理安慰因为他下的空单，他就去找那些说明基本面上说明玉米还要价格还要跌，去这种消息来证明他是对的那些关于说玉米将上涨那些消息他不看。这是什么？这就是我说的，好多人同时在使用着技术面和基本面，但是他用错了。
基本面是让你用来做这个的吗？这是我们现在这些人的一种习惯，就是我们总是想通过各种消息分析接下来它是到底下跌呢还是到底上涨呢？巴菲特绝对不会这样分析。巴菲特是什么？整个的综合分析完以后买来就不管它了。有人说什么意思啊？巴菲特把这个股票买了以后，他是等待它上涨的，它上涨以后他才能赚钱。说他要下跌呢，巴菲特绝对不管它。完了以后呢，如果跌的再深呢，他就会怎么样补仓。所以这样呢，你发现一个问题吗？普通的交易者关心那些基本面消息影响他接下来往上走还往下走，巴菲特不关心这个。巴菲特关心的是什么？首先第一点，是不是一个好公司？第二点，它的内在价值在哪里？第三点，是否有足够的安全边际？足够的安全边际是什么？就价格足够低了。比如说啊，这件东西呢，它的自身内在价值呢是10啊，就是值10块钱，但是现在呢已经到了3块钱了。巴菲特说买，说3块钱买完了以后掉到1块5，有没有可能呢？有。巴菲特不管那个，掉到1块5以后你还是要涨回来，到10块钱的时候我卖啊。而技术分析是什么呢？通过各种分析发现的3块钱呢好像是挡不住，他可能还要掉到1块5，所以他买进去看各种消息，他接下来是否是还要掉到1块5，掉到1块5的话呢，那我就在1块5的地方或1块6的地方把它卖掉。他赚的是什么？这个钱啊。比如说巴菲特赚的是3块到10块那间期间的7块钱，技术分析呢想赚那1块5。我说的意思大家有听明白吧？所以呢，巴菲特不去分析他接下来要往哪走，他只是看大势，他终归要回到他那个内在价值，他看这个，或者说超越这个内在价值。而技术分析的说我既看技术面又看基本面，他不是看这个。我有没有说明白？他看的是接下来有哪些因素决定它往下，又有哪些因素决定它往上，权衡利弊，他决定他这个下单有没有做对，或者他是这样的。所以说我说技术分析，有的说我既看基本面又看技术面，那我告诉你，你把基本面用错了。真正的价值投资大师不是这么用基本面的。其实真正的价值投资大师怎么用基本面的？他看什么？你是否有第一点啊，还说第一点，第一点，你这个公司怎么样？这是第一点啊。技术分析一般不分析这公司怎么样，因为什么？因为他等不到这个公司是坏了还是好了啊。短线吗？就即使你要爆雷，你也不等你爆雷我都平仓了，要么我就是止盈了，要么我就止损了。所以技术分析呢，基本上不怎么看这个啊。第二个，你这个公司值多少钱？这就是内在价值，它评估内在价值。第三个，足够的安全边际。足够的安全边际决定什么？决定你的价格我是低了高了。足够的安全边际才能低价买入，没有足够的安全边际你就也叫低价买入啊。这里我跟大家说一下啊，低价买入是比什么低？是比内在价值低，都叫低价。但是呢还讲了一个足够的安全边际，就是你低的要足够多说这个内在价值是10，但是现在呢价格是9块9，买不买啊？不买，安全边际不足够。所以怎么样？大家有没有听明白？基本面主要解决什么几个问题啊？是不是好公司？
内在价值的评估，完了以后怎么样？有足够的安全边际，低价买入，长期持有。这里我再解释一个什么叫长期持有。有人说长期持有是多长时间呢？有可能是1周，有可能是10年，有可能是15年，还有20年。说什么意思啊？其实长期持有不是一个时间概念，而是一个标准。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价格啊，比亚迪啊，从8港币啊，我长期持有。说持有多长时间呢？巴菲特持有了15年。怎么理解这个长期持有？就是有没有涨到他的心理价位啊？比如说比亚迪到巴菲特减持的时候已经翻了33倍了啊。那么如果巴菲特心里想的是30倍，那么买了以后比亚迪就像坐上火箭一样，一下子1周之内窜到30倍，巴菲特卖不卖啊？也会卖掉的。这叫什么？这叫标准，不是时间。就是我如果心里想的是30倍，1周实现和15年实现，我更希望是1周实现。只不过现实情况不会出现这种啊，好多人想1年100倍，不会的。这是什么？基本面。基本面分析什么呢？首先根据基本面信息啊，现在这个行业，你比如说现在我们分析啊，说这个芯片行业啊 AI 行业，那现在这都是热门啊，因为以后这是发展方向啊，所以现在这个公司我们认为这个公司好啊，现在它有什么发展潜力，或者什么呢？或者大家不能够生活之中缺不了的这个行业啊，比如说能源呢啊，比如说什么啊，那个你比如说这个巴菲特这个一直呢持有可口可乐，为什么？因为是美国人他就喜欢喝这个东西啊，大家都在喝，没有迹象表明下一代不喝可口可乐，所以他就长期持有，这人们不可缺的东西啊。所以呢，就首先第一点，好公司，但是好公司可以这样讲，并不是有个确定的客观标准，是大家根据这些情况进行分析，主观性很强。还有一个什么呢？就是内在价值的问题啊。基本面分析什么？分析内在价值，这是非常重要的。再一个就是什么？就是足够安全边际，这几点是非常重要的。其他的说，由于出现这个情况完了以后，他下一步他是往下走还往上走啊？说这个美联储加息了还是减息了？完了那个国际形势什么样？完了怎么的？我跟你说这些什么？这些只能动其暂时的动态，也就是说，技术分析短线应该去关心这个东西。但是我又说了，技术分析短线你不可能实现长期稳定盈利，所以用基本面用什么？3个啊，挑一个好公司，评估其内在价值之后，判断出足够的安全边际。好了，就这几样啊，成就了谁呢？成就了巴菲特、彼得林奇、约翰内夫、约翰邓布顿、约翰伯格尔、乔治索罗斯，这个等等啊，吉姆克林斯，去找吧。真正的交易大师都是做价值投资的，没有技术分析短线的。这是什么？这就是基本面。说用基本面呢，可以实现长期稳定盈利。那么我给你浇一盆冷水，你学不会，是不是所有人都学不会？当然不是啊。对啊，我们看做长线基本面的这个学得会的，他不是巴菲特一个人呢，对不对？段永平啊，林园、张磊，总之你那个理念之中是什么？张磊写了一本书叫《价值》，其中贯穿的就是一句非常非常重点之重点、核心之核心，就是
如果不管你什么，不是如果啊，不管你做哪个行业，总之你要做一个长期主义者。只有做一个长期主义者，你才能够得到最后的胜利。这就是说什么？我说的关于一个分析工具，是什么？基本面啊。基本面虽然你搞不懂，难学啊，但我刚才说这句话说的什么？并不是所有人都学不会啊。当你的理念、你的知识足够，是可以用的，因为不是只有那么一两个人才会的嘛，对不对啊？但是这里我还又说一点啊，好多人可能是没想过来，没想明白，一定要记住啊。现代技术面，也就是技术分析短线，是一定不会实现长期稳定盈利的。这个我说的是确定的啊，我不说合了话啊。以后大家这个听我讲的东西时间长了，你会发现我不说合了话。什么叫合了话呢？就是说短线的、超短线的、中线的、中长线的、长线的都能赚钱，关键看是不是适合你。这个吧，就是认知糊涂啊，瞎胡说。说这种话的人吧，自己就是个糊涂虫啊！你还能是那什么吗？还能教会别人吗？好了，最后呢，我这个总结一句啊，价值投资的时候，基本面是可以实现长期稳定盈利的，只不过什么不好学。